这2天呢，好几次做梦，梦境的是尼亚加拉大瀑布的那个场景。正在那个时候呢，我就突然一声咳嗽啊，一声咳嗽的时候，要么感觉我的牙齿要断掉了，要么上颌骨要断掉了，要么哪个整个结构要断掉了啊！自己感觉上，而且有个声音在。尼亚加拉大瀑布啊，增加了水的流量啊。为了扩大那一块啊，周围啊，它往高处按的那个方向啊，会一大片会脱落下来。一大片会脱落下来，脱落以后啊，这个卡着的瓶颈呢，就打开了。